空袜是一个大家呢都必须重视的健康问题，而挑选空气清新机要有哪一些要注意的呢？我们欢迎夏普的张总经理来告诉大家。听说啊，夏普有一个独家的除菌技术，非常厉害。的确，空污的危害在这几年备受关注啊，那尤其像今年。有 COVID-19 这么严重的一个全球的疫情的影响，所以大家对健康、对空气的这个品质以及对人体的这个安全，确实都非常的重视。那尤其现在进入到秋冬的季节、秋冬的季节是台湾空气品质最糟糕的时候。那我们在居家环境里面如何能够有一个好的一个对策方案？来去避免说空气品质对身体的影响。对，张总说的真的是没有错，因为现在秋冬嘛，天气冷，所以呢好发心血管疾病。那除此之外啊，更与秋冬空污更严重也非常有关系。所以如果我们想要找回清净的空气，我们到底可以怎么做？好，大家可能认为说外面的空气污染很严重，那可能不要出门，在家里面就可以了、其实室内有很多的污染源，可能我们都忽略了、比如说可能有尘螨，可能有宠物落尘等等的，都很有可能造成室内的空气品质是更糟糕的。所以在室内呢，就必须要靠类似像空气清净机这样的装置来去帮你维护到室内的空气品质。那夏普有一个20多年来一直在发展一个独家的技术，就是自动除菌离子，透过大气中的 H2O 的一个放电，那我们产生出就类似于像森林浴里面的分多精非常丰富的离子的状态，我们散发出这样的一个正负离子，能够达到主动除菌的一个效果，让我们整个空气里面浮游在室内空气当中的这些有害物质能够得到分解甚至消灭。我们这个自动除菌离子跟一般业界的离子最大的不同是，它是正离子跟负离子同时在作用，所以它对霉菌啊、细菌、病毒的效果又比坊间的其他的这些设备特别的好。细菌或者病毒它会有两种方式来呈现嘛，一般是我们把它区分为附着型的跟浮游型的。那附着型的部分就可能它就是附着在沙发、窗帘或者是桌面上，浮游型的就是浮游在空气当中的这些病毒跟细菌其实就没有办法透过这种擦拭酒精的方式来处理，所以就必须要有更有效的主动出击的这种自动除菌离子来去做一个作用，那它就可以有效的去除浮游型。在跟日本的长崎大学我们共同合作研究到底 Sharp 这个自动除菌离子这功效这么好，那它对现在我们大家最苦恼的 COVID-19 是不是也有类似的功效那我们得到的一个结果，这个是正面的，而且效果非常的不错。对，发现可以抑制 91.3% 的浮游型新型冠状病毒，对不对？那这个技术是不是有获得很多机构的认证对，那我们也从2003年开始也一直在希望去得到这样的一个第三方的中立的机构，获得了全球大概超过30几个包括医疗机构、包括学术机构的验证。对，所以是有科学根据的哦。那我们也应用在许多的一些疾病上面的一些验证上面，所以我刚提到从2003年的 SARS 的这个冠状病毒然后甚至 A 型流感、禽流感、过敏原、霉菌、细菌等等，甚至对臭味、异味、化学物质等等都有很大的一个效果，因为它本身是来自于大气中的水分子，然后去做正负离子的作用，所以它在还原之后又变成是一个水的一个状态，所以它对肌肤的保湿啦、美肌跟美发的等等也都有很好的一个效果。这个对我们女生很重要，因为我们女生每天都在擦保湿然后头发又怕毛躁啊，对不对？而且冬天皮肤都很容易缺水所以有了这一台放在家里除了呢可以清净空气之外，对我们皮肤也是有照顾到尤其是在室内密闭空间冷气房里面特别是需要是那我们到目前为止其实一直在推动这样的一个产品应用在所有的各个领域上面，预计我们到今年年底之前在全世界的这个销售累计就会突破大概1亿台。那刚提到要有自动除菌离子很重要，不好记的话其实你们可以参考一下，就是说其实只要认明有这样的一个 logo，这一串我们叫葡萄，这串葡萄呢就是自动除菌离子技术它有特别的一个标志，那很多产品上面有这个自动除菌离子，你就认这个葡萄，它就可以帮你做到主动出击、主动杀菌这样一个功能。那刚提到要如何去选择跟使用那当然你要参考你家里面的那个空间的大小，那基本上空间大选择的这个空气清新机适用频数就要大，
它的这个空气过滤的效果跟速率才会比较好啊、哦。那在使用上面呢，大家往往会忽略，就是说空气它是存在这个空间里面，一直都在那边。你如果没有让它随时保持一个运转的话，它可能就会空气品质也会恶化了。所以我们会建议说，你空气清净机，因为它其实用电量都非常的省。哦，所以可以的话，你最好是始终保持它的开机运转的状态。那听说呢，是不是也有一台传说中的烤生机？啊、哦，是的，这烤生机其实我们都知道，烤生它最需要的是什么样的一个？还需要一个集中注意力，集中注意力，哦、没错。然后它可以最好是永远都不疲劳，永远都不会想睡觉。对。啊、哦，那因为我们 Sharp 的自动除菌，你刚提到，它除了基本的除菌跟防霉的这个抑菌的效果之外，当它的浓度高的时候，就好像你到森林里面的去做森林浴，你可以永远保持头脑很清新。像我旁边这一台就是我们所谓的烤生机，或者是让我们称作霸王机。嗯，它的浓度呢，经过实证的这个证明呢，它可以帮助人呢减轻压力，降低疲劳，然后维持专注力。那这个对于我们在工作也好，对于在求学念书也好，都非常有帮助。所以很多人呢都把它拿来给他家的考生用。啊，希望说能够有好的一个学习的效果。真的，真的，真的是家家户户都必备哦。那刚刚其实呢，张总提到的呢，都是外在防护的基本功嘛。那其实内在防护啊，也有paper哦，建议大家不妨可以试试看地中海的饮食法，因为地中海饮食法、啊、研究发现可以减少心血管疾病、癌症还有失智症的风险、哦，当然也有助于减轻空污所造成的健康问题。问题还有刚刚一直强调的，现在非常时期，对于增强免疫力也很有帮助。嗯 嗯, 嗯，对个人还是要先优先把自己的健康顾好，然后提升免疫力。是的，没有错。大家真的必须要注意哦，空气污染对我们身体的危害真的是非常的大。那空气清净机呢，就是一个很好的防护的选择。那今天谢谢张总跟我们分享非常厉害的自动除菌离子技术。那也祝早安的读者呢身体健康。